一咳嗽啊就很难够停下这，非常的难受。在家里边缺医少药的情况下，我们可以通过一个小方法达到缓解咳嗽的效果。方法简单易行，只需要家里有棉花就可以解决这个问题。首先呢，我们取少量的干净棉花做成小棉球，然后蘸取少量的酒精放在肚脐上，这样子呢，第二天咳嗽就可以减轻了。放到肚脐上之后啊，让酒精进行自然的挥发即可。为什么呢？放到肚脐上就可以让咳嗽达到减轻了呢？这是因为肚脐连同肾脏，在肚脐上放到酒精棉球，能够起到驱除肺肾寒气、温养肾阳、顺肺气这样的效果，所以啊，就可以达到止咳的效果了。如果家里没有酒精，也可以用白醋进行代替，效果也是同样的。生活总是有很多的小方法，健康啊也经常会有很多的小妙招。如果你也是止咳，想要简单易行，不妨试一试这个方法，第二天就能收到很好的效果。